我们在飞，飞恣意的飞，飞自由的飞，飞从不后悔。别人家的孩子都当上了爸爸，这开场白显得压力好大。欢迎进入君小宝独家冠名的金牌喜剧班剧场。我喜欢这里，因为这里有我的梦想。没有什么能阻挡我当歌手的脚步。清晨的太阳将伴随着我的梦想一同升起，一同升起，起！咱俩肯定是有一个人上错床了，没事，我不怪你啊，先躺会儿。往前挥拳，我拿。鞋怎么还上床？月然，月然，我不喝了。没让你喝，你怎么还上我床了？你起来。哎呀！周梦伟，你还活着呢？哎，我不配活着呀。昨天发生的事儿你还记得吗？昨天？昨天不在店里团建吗？喝酒了。然后呢？然后都挺高兴的，就喝不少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叫你起床了。中间的事一点都不记得了？那断片了。怎么了？我没做什么特别失态的事儿吧？你干的那些事儿倒不能说是失态，你是灭绝失态啊，那就是疯了，谁也拦不住啊。我干嘛了？你先是坐在地上学猪笼草吃苍蝇，然后又蹲在地上学青蛙吃苍蝇，然后你又趴在椅子上学蜥蜴吃苍蝇。我是有多爱吃苍蝇？还换着各种姿势吃。是啊，最后你又上桌子上学羊驼吃苍蝇。羊驼也不吃苍蝇啊。对呀，四维也是这么说的，然后你就给它咬了。我怎么还改狗了呢？我还干什么了？你还打我姐来着。啊，你还用手掐我姐的脸，你说我姐一天到晚也没个笑模样，非得掐出个笑脸来给大家看。我是有多轻生啊。那你们怎么不拦着我点儿？根本拦不住，你就死掐着不松手。我姐那个脸被你掐得跟兰州拉面似的。你姐怎么没打死我呀？我姐应该也是喝多了，迷迷糊糊的就没动手。这要让你姐抓着我，我比苍蝇死的都惨。
头疼死了，我再也不喝这么多酒了。菲菲姐啊，来，把这碗醋喝了。不，再来点吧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你不买上吗？一碗了。喝了就不疼了？嗯，喝吧，可管用了。这不是吃苍蝇那位吗？低调。看见徐婉了吗？没有。你找徐婉干嘛？没事，确定一下我的死期。昨晚喝多了，可能在无意识状态下干了点不该干的事儿。你干了不该干的事儿？哦，怪不得昨天菲菲姐要拿酒瓶拍你呢，原来你是干了不该干的事儿。我什么？我对你干了不该干的事儿？我断片了，你对我做什么了？我不知道我对你做什么。我要托我拍死你！对，你都没调查清楚，你这不草菅人命吗？我用我向上人头担保啊，咱俩没事儿。我的酒品还是有口皆碑。可拉倒吧，昨天喝完酒桌上桌下就属你闹得最欢，喜欢吃苍蝇还咬人，太咬人了。嗯，把四维哥哥给咬了。羊驼你属狗的？我没心情跟你讨论属相问题。哎，小童你没喝多？嗯，那昨天事儿你都记着呢？那当然，不是跟你吹，我这酒量是天生的。白酒我能踩着星喝，啤酒我能踩着集装箱喝。我踩得上去吗？我不听你说这。那个徐婉喝多了吗？徐婉醉得跟一滩烂泥似的，要不然你昨天晚上掐他脸掐成那样，你还能活到现在？他是不是也断片了？那我就不知道了，你自己去问问他呗。你看徐婉这张大鼻孔照片都睡着了，躲还来不及。那我昨天晚上除了学各种生物吃苍蝇咬人掐脸以外没干别的吧？我想想啊，你昨天反正我送徐冉回房间，从二楼下来之后我就看见菲菲姐要拿酒瓶拍你，嗯，然后桂珍阿姨把你们给劝住了，然后你就跟人表白了。你看你还说你对我没做什么。喝多了吗？我还不好意思呢，还敢调戏同事？你臭美什么呀，菲菲姐。嗯，她不是跟你表的白。哎，自我感觉良好了吧？喝多了都不跟你表白。嗯，她是跟桂珍阿姨表的白。看我还是有标准的。桂珍阿姨啊，我跟桂珍阿姨表白啊？你说要当她老伴儿？啥玩意儿？乐敖老乐二。徐婉，你赶紧放我出去，要不然我可喊了啊！你喊吧，你就算喊破喉咙，也没有人会来救你。再说。你一个大男人在这儿喊救命，不觉得丢人吗？哼，丢人，我总比丢命强吧。放心，解释清楚了，我不杀生。我解释不清楚啊。那就别怪我拿你锻炼了。别，我你让我回忆行不行？昨天晚上，我想起来了，昨天晚上就是我喝多了，就是喝多了就是理由。你就是靠这么个理由闯进我的房间，然后欺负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孩子的？你手无缚鸡之力？什么鸡啊？那战斗鸡啊！我跟你说啊，种种迹象表明，昨天晚上咱俩就是因为喝了酒，然后喝多了，就在同一个空间睡了一觉，但是什么都没发生。还有种种迹象表明，昨天晚上受害者是我。好你个猪八戒，你还敢倒打一耙？哎，徐婉，不是你干什么呀？哎，别，徐婉！不但倒打一耙，你还敢在我的床上来回爬？不是，徐婉，你听我说啊。你凭什么喝多了你就咬我呀？
我咬你。对呀、啊，你看，这大牙印子，一看就是你咬的。我跟你说，整个新驿站没有人敢对我下此毒口。不可能吧？我的原则是，能动手的，基本不动口。这脸怎么这么疼啊？你肯定是咬我咬的，你就没撒嘴，然后肌肉有点酸了呀。我怎么喝酒了还咬人呢？我为什么咬你啊？我给你分析一下呗。你看有没有可能是这样的啊？就是呢，昨天晚上你非得让我来你房间，但是我呢有点不愿意，然后你就一路啊把我叼进来。你100多斤，我把你叼进来，你当我是金钱豹啊？你先别激动行吗？咱慢慢回忆好不好？我想想啊，昨天晚上，你看啊，受伤的那个是我。然后呢，你肯定是没什么事儿，对吧？我呀，不告诉别人，你放心，好不好？你先休息一下，我呢。先回去洗个脸，好不好？我说我的脸怎么这么疼呢？掐完我的脸装无辜是吧？我掐你脸了吗？没印象啊。这淤青就是手指印，整个新驿站除了你，谁敢对我下此毒手？四位，你今天算到头了。哎，徐旺，哎哎，徐旺，徐旺，你，阿姨，那个明伟呀、啊，你说我在这打扫卫生，你就这么跟着我？我就跟你摊牌了吧，阿姨不能同意。阿姨，这里边有误会，我昨天晚上喝大了，拿您开玩笑，是我不对，我给您道歉。不不不，应该我跟你道歉，毕竟咱们俩的年龄相差太悬殊。这个决定，阿姨也是经过慎重的考虑的，可能有点伤着你了，对不住了啊。我这算啥呀？慧珍阿姨，您不同意干嘛还戴个发卡呀？彼此留个好印象吧。这还说不回来了呢，你先乐，你乐什么？叔叔好。哎，叔叔好。爸，您怎么来了？从你爸我犀利的眼神当中，你看不出一丝端倪吗？昨天我们家花店遭遇了一场意外，你们昨天是不是喝酒了？昨天新驿站搞团建，大家聚餐。我不想知道你们喝酒用的是什么名目，我只想知道你们喝的是什么品牌。就是这个品牌。破案了，破案了！来，各位，来来来，你们起来，来探探身，看一看，来。花店的橱窗悲壮地绽放了一地。在阳光的照耀下犹如繁星点点，是不是颇有一些诗意？据我考古发现，酒瓶残片，我得出了一条结论，这磅礴的自然力量完全源于一场意外的撞击。那么这个意外的撞击就是来自于大街彼岸的新驿站。爸，说人话，谁拿酒瓶砸我们家玻璃了？这怎么可能啊？我们谁能干出这事儿来？呀呀，哎呀，这位少侠，那你的意思是，你们都是名义上的身份，不接受我的查杀呗？除了我闺女，我不给任何人发好人牌。要不你们今天给我推出来一个，要不然今晚妥妥的，我让人毒一个。啥玩意儿？不错什么呀？有名的队友克星。爸，你不能因为一个酒瓶子就说是新驿站的人砸的呀，他们都不是那样的人。我怎么的？他们不是，那你是啊？我，哎呀，菲菲，你昨天拎酒瓶出去，
不会真把你自己家花店砸了吧？呀呀呀呀呀呀！这位大妹子呀、啊，你的这番言论真的是令人振聋发聩呀、啊！我自己的闺女砸我自己的花店，衣锦还贫啊！昨天孩子们都喝多了，后来小童送徐冉上的楼，思维吧又把徐婉送上楼了，孩子可能难过了呗。难过就把花店砸了？不，你给出的主意吗？然后菲菲拎酒瓶就出去了。哎呀，我苍天哪！我的孩子在外边上班，返回来要砸我自己的店，我这是养了个回旋镖啊！爸，你别说话。桂珍阿姨，昨天思维和徐婉一起回的屋，现在还没下来呢。我还想砸东西。那孩子呀，咱不可以一家店霍霍呀，不行啊，孩子。看来昨天晚上惹祸的不光我一个啊。明伟，阿姨会忘记你的事儿的，把你的感情埋藏在心里吧。哎呀，我真没啥可埋的。一个个的都喝断片了，就我和桂珍阿姨一点事儿也没有。我也一点事儿都没有。拉倒吧，你昨天晚上还是我把你送回屋的呢。明白。嗯，咱俩真不合适。这点我比您清楚。思维。嗯，你们两个是和好了吗？没有啊。那你们怎么还手牵着手啊？掰着我手指头，活该！谁让你未经我允许闯我房间占我便宜？哎哎，轻点，咱俩什么都没发生，你别制造绯闻行吗？昨天你俩上楼，菲菲拿着酒瓶把自己家花店都给砸了。啊？为什么？为了感情呗。别总提感情暗示什么，埋藏在心底就好了。哎，你把我埋了得了。啊，对。完了，菲菲砸完花店，拎着酒瓶就回来了。之后呢？等一下，桂珍阿姨，我拎着酒瓶出去，又拎着酒瓶回来的。啊，我清楚看着你拎酒瓶回来的。那不对啊，那砸完怎么还能拎回来一个完整的酒瓶啊？嗯，哎，对呀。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什么乱七八糟的事儿啊？太好了，我最喜欢玩侦探游戏了。让我们来还原一下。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严晓彤、桂珍阿姨，咱们三个完全可以搞定。那我们就从周明伟学猪笼草吃苍蝇开始。为什么要从这个时间点进啊？因为所有的事情都在这之后发生的呀。我说一句好吗？我希望我们永远在一起。再见，干杯！小心点。我想哭，我感觉我重新找到了朋友。姐姐，你都哭六回了，不许哭了啊！再给你哭好几回了。嗯。哎，给你吃个这个。喂，我给我的好朋友们表演点小绝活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啊，来。你，看啊，我先表演一个猪笼草吃苍蝇。猪笼草。我再来一个青蛙吃苍蝇啊！喂，喂。
那时候我在最后表演一个蜥蜴吃苍蝇，你去。胖蜥蜴。我还有个绝活，我给你们表演一个羊驼吃苍蝇。嗯。孟伟，你是不是脑子有泡啊？那羊驼也不吃苍蝇啊？羊驼吃不吃苍蝇？不吃。啊！吃吃吃！哎呦，你怎么比徐婉还狠呢？哎，徐婉，别睡了。嗯。别睡了。嗯。小燕，你别睡了。哎，你在我面前一点脾气都没有。起来，别，你别，那是我姐，给我往死里掐。徐然，你有病没病？那是你亲姐吧？丧心病狂。我亲姐，你说姐，不，你别在这儿睡，你赶紧起来，起来，来来来，我扶你回去。来来来，起来起来起来，一二三。哎，慢点慢点，什么？你送我回家？我凭什么送你回家？你凭你都送我回家？我不送。紫薇。嗯。你前女友让你送她回家呢，你快点。你要不送的话，我拿酒瓶拽你。我送，你现在送。来，哎呦我这木兰呢，起来，你使点劲儿啊你。哎呦我太沉了，哎呦我，哎呦慢点慢点。慢点。哎，菲菲。头一次听你说话这么硬气。硬气什么呀？我怎么让思维送徐婉回家呢？他应该送我呀。啊？罗菲菲，你就是个笨蛋，胆小鬼。真怨不了别人。那胆子都是练出来的，练。你看见对面花店了吗？一酒瓶子扔过去。那花店是我们家的。对啊。你怕不怕你爸？怕。你要连你爸都敢挑战，你还有什么怕的？对不对？出发，去吧，皮卡丘。就他们，我跟你讲，喝不够。喝什么？给你记住吧，到了。我给你表演一个，我别喝了。你给我。哎呦，给我，给我，给我。我去睡觉。哎，你没我劲儿大。我才不信呢。你呀，酒山还是他喝着，那我得回屋了。漂亮。我做到了，我成功了。你成功什么了？我成功向我爸发起了挑战，我一酒瓶子把他的花店给砸了。酒瓶不还在你手上呢吗？哎，怪了，你真是一傻子，砸没砸自己不知道。你说谁傻？我说你是傻子。谁傻？你信不信我拍死你？干啥呀？拿酒瓶子？没有啊！你可吓死我了！你干什么了？快快快，扶他！哎呀妈！走走走走走！吓死我了！闺女阿姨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哎哎哎！哎呀妈，这都喝多少啊？闺女阿姨，好人。
救我一命。哎，我决定以身相许。啥玩意儿啊？我是认真的，我要给你当老伴儿。真丢人呢、啊、不丢人，谁都有追求爱情的权利。小童，你砸的花店吧？哦，我赔，我自砸一个。哎，是你让我去你房间的啊？那我也没让你睡我床上啊。我俩什么都没发生啊。周明伟，你掐我脸是吧？我那，你咬的我是吧？我喝酒，喝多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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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呀！十三人，别洗澡了啊！太咸了，太恶心了。这回闹得有点出格，但是我们很开心。这个世界上有一群人跟你一起喝酒，一起疯，这是多么幸福的一件事啊。酒店的橱窗悲壮地绽放了一地花店酒。你们都是名义上的身份，不接受我的啥啥呗。微晚对不起。来电、我养的姑娘回去把我们自己家店砸了。来电、以后寝室大，不是他，你放心的走，以后寝室里不是他。现在这孩子都吃出花来了，说错了，这花。桂珍阿姨，对不起。一起幸福，一起吃苦，一起泡面，只要笑容在你我的身边。就在这每天每天，他怎么那么笨？转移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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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转移转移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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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渴了，你渴了，你渴了，被推了。